我是真不太吃这玩意儿，太贵，不值这个钱。我宁愿多买点鸡蛋吃。我现在一天10个鸡蛋，家人们，什么家庭？咱一天买10个鸡蛋。给你这一块吧，啊，给你这一整块吧。啊，好像我今天是早晨。哎呦，你可没那么多。不是，我是说我是说我今天早上在做。好恶心，我都吃不下去。你今天是不是便秘了？有病！你自己先说的。没去给星星家过食物吗？过什么食物？把我的腿打断，给星星家人助助兴。他说：“来都来了，那就把你的腿打断吧。”谁去我都不去。星星去我们家肯定是我们家狗都欢迎他，肯定。星星要去我们家狗都欢迎他。我们家那个狗养了得有5、6年了，可通人性。星星家不支持你俩吗？星星家想让我死。能说吗？能说吗？咋了？没事。哦。他这个痣，你知道这个痣是什么痣吗？行。知道啊。什么痣？天眼。之前星星那个发小，然后那个女发小，然后说有个算命挺准，然后我说我想去算一算。其实那种东西都是未知的事情，他怎么说你都会信的，对吧？我不信。比如我给你算一算。然后你过来，你过来。你说呀。你过来，你就假装来，你假装过来，你假装去来问诊，你来吧。你就喊我张大师就行。张大师给我把脉。不是，咱们这讲究中西结合啊，看脸就行。你年纪应该不大。黑眼圈这么重，熬夜了。然后这里凹进去了，说明最近瘦了。胡子没刮干净。看这个体型，咱家里是挺富有，不太爱运动吧？平时，我觉得你看这个颈纹，手机平时玩的挺多，还是低着头玩的。看这个胸，这么大，不是你不要说话了好吗？你就当你来请教我。你最近遇到什么难事了？跟我说一说。长体毛，是不是有一下就拔出来了？是不是有一下子就拔出来了？我开始长毛了，烦死了！我开始长腿毛。我不止长腿毛，我全身都开始长毛。他背上开始长毛了，我觉得大家如果用米诺地尔这件事，我再给你算一算。看这个，骨架很大，你很有福。我摸一摸。哎呦，你未来3年得瘦，你肯定得经历一些事情，你得瘦。经历什么呀？天机不行。他那个瘦，不是生病吧？不是因为生病瘦，不是，那是因为丧偶。好。算准不准？准。宝贝，你能不能帮我出去把那3个鸡蛋给我拿进来？你刚刚说什么？你能不能让我打你一巴掌？什么意思呀？今天我用镊子给星星，帮我拿他们3个鸡蛋行吗？行吗？张冉明跟我一起吃饭，我不行。快，就3个鸡蛋，能不难吗？你明知道我有多难受，你还老……家人们，我点赞啊！点赞，我去拿个鸡蛋。你明知道我多难受，
难受啥？怀孕了？我在星星的电脑桌上扒鸡蛋，他可能会杀了我。你这样会吵到大家的。啊？会吗？你找到扔垃圾的地方再扔那个蛋壳哦，不要弄到桌子上或者地毯上，不然很难打扫的。真的好后悔。咋了？为什么要来成都？咋了？隔离把人都隔疯了，还要7天呢，这也太难扒了，这太难扒了，我都不想吃了。好难扒呀，算了，就这样扒开吧。鸡蛋皮也可以不盖。还真的吃到皮了。我这每天煮10个鸡蛋，今天没吃了，我就晚上还剩俩，我就把它吃了，补充蛋白质嘛，长肉。我没有什么很讨厌的食物哎，我最讨厌的就是蛋黄，其次是什么？其次是甘蔗，我很讨厌甘蔗，我很讨厌吃甘蔗，就那种带咬又嚼不烂的感觉，还有那个荸荠，还有什么？我就喜欢那些干脆一点的东西。家人们先吃。不用客气。星星在后面躺着呢。蛋清吃不吃？不是，一点点，补充一下蛋白质。没有，蛋黄吃不吃？没有，一点点，补充一下脂肪。一点点可以，一点点奶茶。一点点。一点点奶茶不是蛋黄，一点点是奶茶的名字。我给你点个奶茶吧，我手机在直播呢。奶茶点不了，你没开门。我不是有一个朋友，他去大学当辅导员了嘛？然后我最近就是我想问问他那个大学有没有那个我这个专业，然后我就想着去他那个大学读，然后我们再回山东，然后那我们就是不是就有很多朋友，然后平时可以一起出去吃饭干嘛的都可以，我是这么想的。哎呀，睡着啦？真睡着了。家人们，我其实我有点动摇，我是很想读这个博士，但是吧，欢迎企业店，但是我觉得咱要去干个辅导员，是不是也挺好？这不也是在大学里工作吗？咱少奋斗4年，直接就在大学里任职了。我那个朋友才复习了1个月，我复习1年，我能考不上吗？对不对？咱们形象各方面咱也不拉分，是吧？我也觉得挺好的，也对。你看，我本来我读博士，我也是想着那个，就是我就想把这个文凭搞下来以后，我不想到科研岗，我想到教学岗。那我要是辅导员的话，辅导员和授课老师不一样，在学校里有争议的出微保，辅导员太操心了。我就是个操心命，家人们，我现在不干活我都难受。好。就是打呼噜了，得吓死了。我没有，星星每次都是等我睡着他才睡的。我磨牙，他打呼噜我磨牙。
嫌我把它炒起来了，嫌我炒它了。嘿，你可别，大象，姐姐们想看你一眼。我没穿衣服。怎么是半？哎呦！你这不行，你这样不行，我求你了，你别给我弄没了。你让我，你挡一下嘛，你最起码。眼睛都睁不开。能拜托你个事儿吗？不能。求求你了。你说。帮我拿个月饼。对不起。滚！帮我拿一个嘛。哥温。你吃了榴莲就不认人了？哎呀，GT，可凶了，家人们。对啊，好吃啊，是5仁的，5仁的，脑仁的。哎，吃个脑仁，吃吧，吃脑仁。今天为什么要打架？打架不好。咱家趁这么多钱吗？想打架就打架。巧克力伯爵茶麻薯流心的。哎呦我天啊！你能不能给我换一个？直接给我整馋了。哎，巧克力麻薯流心。还有个那个绿茶，巧克力绿茶麻薯。我不吃，我减肥。哎呦，我不吃麻薯的。你必须吃麻薯的。我靠！哦，不行，我嗑不了那种奇奇怪怪的味道。你就爱吃5仁的是吗？对，我好爱吃5仁啊！我不吃，我明天早上再吃，我减肥了。我不爱吃，其实我不太爱吃这种5仁的，我爱吃那种老月饼，就是那种吃了掉一地馍骡子的那种月饼。你知道是什么月饼吗？接地气的月饼。老月饼。就是姥姥蒸的月饼。不是，是老月饼。姥姥蒸的月饼。滚！求求你，求求你了，求求你！我也求求你滚！求求你了，求滚！求求你了，求求你！很烦！我刚睡醒，你让我洗点快，怎么样？好凶啊，家人们！你回了我多少温柔？我本来是一个温柔的男子，我刚起床，你就让我变成一个母老虎。快去拿！顺便帮我拿那个果汁过来。别摔门，别摔门！我没有摔门，你知道我劲儿有多大？天天说我摔门，烦死！我已经很轻了。我平时开车门的时候，他说我能不能对那个车门，能不能对我们家小黑温柔一点？我们家车是黑色的，所以我们亲切的称它为小黑。我已经很轻了。这是什么味儿的？藤椒牛肉味儿的。好了。不签约公司 B 站视频号对。藤椒牛肉味儿，你的最爱。藤椒火腿。你的意思让我再去帮你找？我活了这么大，我从来没在山东见过有藤椒味的月饼。我觉得我这几年都白活了，我真服了这个老六了，做了藤椒味的月饼。自己去拿吧。哎，你把这个也拿回去，宝贝，你把这3个拿回去，然后再把那个拿过来。咯吱咯吱咯吱啊！咯吱咯吱。你去拿嘛。自己拿。你帮我拿嘛。烦死了。来，最后2个了是吧？哎呦，你慢点。
你摔门干嘛？玫瑰火腿，玫瑰火腿我也不喜欢这样，玫瑰火腿我不喜欢。海盐开心果麻薯流心，可以。海盐开心果麻薯流心，你吃过这些味道吗？香酥火腿，无蔗糖奶黄流心，家人们，无蔗糖奶黄流心，奶黄流心的应该可以。我决定了，我选择这个海盐开心果麻薯流心，最起码它是咸的。哦，西吧。埋汰啊？埋汰。哦，你不埋汰，最让我觉得埋汰的是这个，哎呀，最让我觉得埋汰的是这个月饼是绿色的。哎呦，为什么我绿色嘞？是绿色的。哎。拜拜，四姐，拜拜。真的是流心的，家人们。不太好吃。4高以内。我操！宝贝，你刚刚在那个地方打呼噜，大家都听见，打声放屁！我睡觉从来不打呼。你今天白天在那里睡觉打呼噜的时候，我以为什么东西，我以为那个壶开了呢。然后我不是在那煮那个鸡蛋嘛，然后我就赶紧往厨房跑，我一看，我关火了。然后好好说啊，好好说，好好说就是，我也不知道呀。我这个人喜欢说实话，你不知道。我睡觉打呼吗？你睡觉，打得很响。你自己不知道吗？你自己不知道你打不打吗？不打。啊？大家都听到了。我刚刚睡觉打呼了吗？我不信。你真的打了。打声音还很响，就差不多是这样吧。你把我脸拉长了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注意行为，我是反头战士。哎呦我的天哪，轨迹都到那里，你自己都母的没边儿了。你母的兰花指都快翘飞了，还反头战士，反你自己吧。你怎么这么刚毅？直接把自己反过来，整天用头着地走路。别这么说。你干嘛顶我？前两天还闹别扭呢，别羡慕我。前两天隔离在家跟我闹别扭呢，这今天刚。你说什么？好好说。我给你自己好好说。我说什么？我掐你喉结了。不想活了吗？那你把脖子掐断吧。掐断了怎么活呀？你好好说。我说什么？前两天干嘛？前两天闹别扭啊。说自己前两天犯错误了。自己前两天犯错误了。那你现在认识到自己前两天犯的错误了？被迫认识到了。被迫认识到了，是认识到了还是没有认识到？被迫认识到了。那就是认识到错误了。被迫认识到了。那你道歉吧。我道什么歉啊？道歉。对不起。不够诚恳。再来一遍。对不起。对不起，行了吧？下面我给大家讲个故事吧，大家觉得是 A 错了呢，那就是 A 错了；觉得是 B 错了呢，就是 B 错了，行吗？就是，怎么讲呢？就是有一天 A 他很想吃一个东西，然后但是由于外卖到不了自己的家里，他就寄到了 C 的家里，
然后需要去 C 的家里拿，然后才可以。但是 C 就给 A 了。好好说，好好说，说什么呢？我不知道啊。好 ，B 错了。B 错了。B 哪儿错了 ？B 不应该舔这个 B 点在家伙这些事情。那你认识到错误以后，下次还这样吗？你 A 有没有意识到他的错误呢 ？A 意识到了。A 意识到了。请 A 展开说一下。A 应该告诉 B 他喜欢吃这个东西，而不是让 B 自己去猜他是否喜欢吃这个东西。那 B 认识到错误了没有 ？B 没有。B 认识到了。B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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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错哪儿了 ？B 错在他没猜中。B 错在他当时在忙一些他看似是正经事的东西，但是其实那些事情都没有 A 的事情重要。你下次要记得 A 喜欢吃什么，而不是让他告诉你他喜欢吃什么。那很好记，他什么都喜欢吃。我真的是以为 A 想减肥，所以他不想吃那个东西，但是我没有想到我想多了，我想的层次深了一步，没有想到我想多了。